我们经常开车啊从这一块过，但是呢从来没有在这个钓点挑战过。这个小河我跟大家介绍一下啊，它大概呢就发源于那个地方呢，那个地方还有一个小小的闸门，不到1公里啊，上面的话基本上就这么深。这个底下呢看着水浑看不到底的样子，应该还是可以的。这个小河往下流呢，就到了栏杆渠。栏杆渠的鱼呢有，不过也难钓。那今天不如就在这里挑战一下，好吧？来。今天我们在这个钓点呢又失败了啊，也算是有耐心啊，钓了2个小时一口不见，可能是降温了，这个鱼啊从这个浅水推到下游的深水去了，往下游大概走不到1公里啊，就那一块，我们再去试一下啊。今天不钓到鱼不回家。验一下浮漂，现在是4目，重启炉灶啊，我们搬到了这个地方，这就是栏杆渠的主河道。这个地方呢，它是从上到下直通长江的。不过呢，现在是枯水季节，早就断流了。它才能在这个里面的鱼啊，又少又滑，因为呢不时其实还是有人在网，也有很多钓友在钓，不是很好钓。但是这一块啊，相对要深很多。我找了下底，大概有差不多应该有2米了啊，就不打窝了。其实这个地方都是老窝子，而且鱼又少嘛，就靠我们慢慢的抛，看能不能招来鱼啊。今天我又搬家了啊，在之前那个地方又钓了1个多小时不见一口，这个地方浅，看看在这里能不能钓到鱼啊。孟母3迁，今天我也搬3次啊，我就不信钓不到一个鱼。看看时间，3点半啦，留给我们的时间又不多了，在这个地方再来守最后的1个小时。实在钓不到，下去摸一条回去。这边就这么深啊，这是今天最不看好的地方。不过看好的地方钓不到鱼，管它呢，都一样啊。来了，好小一个口哦，这鲫鱼不小啊。终于钓上了今年第1条鲫鱼啊！嘿嘿，有付出就会有回报啊！但是呢，有一点我实在没有想明白，冬天这么冷的天，下着雨是吧？都说鲫鱼应该躲在之前那种深钓位，但是呢没钓到，在这么浅的地方钓到了，赶紧下货啊！还有嘞，其实现在这个河沟里啊，因为它断流了，水是挺肥的，所以今天我这个饵料做了一个很大的改变，今天是单用全能香，而且呢加了一些酒米，酒米很香嘛。就是说做一款大香的饵料，看看它不也钓到鱼了吗？或许这个思路是对的啊。哎呀，小鲤鱼，我平常钓的鲤鱼啊，都是1目半、2目以上的吨口，这个鲤鱼的各个动作都是非常的轻，跟之前那个鲫鱼一样，也是非常轻的口。我想了一下哦。因为这一段呢，其实啊是整个栏杆渠最深的地方，下面很多地方都断流了。每年呢，就是这些鱼啊被关在这个坑里面。其实啊，天气好啊，鱼情好的时候，还是有很多钓友在钓它们。加上网的因素啊，导致这个河里的鱼啊口非常的轻啊，真的没有见过这样轻的鲤鱼口，就是这样的。这鱼太滑了，看刚才这种口多轻啊！嘿，我在野外钓鲫鱼的时候，似乎很难碰到口这么轻、这么滑的鱼。其实我的窝中间呢，还是有几条鱼的啊，只是说它特别的胆小，它轻微的在试探，可能也是跟今天的天气有关。窝中鱼来的不多嘛，所以说它显得格外的滑，像那种比赛时的鱼一样，它就有那么滑。我感觉今天这种鱼啊，点3的子线似乎它还大了，它还能感知到。它就有这么滑，只能慢慢守呗。加上水也太浅，它不可能能够聚起窝，不会来很多鱼，真难钓今天的鱼。
进来了。还有，哎呀，我眼睛真的跟铜铃一样大，才看清这个鲫鱼的这个漂相。它在我的窝中啊闹腾了很久，其实一直都在有那些忽忽悠悠的那种晃漂的动作啊。不过是等了很久，它终于开口吃了，太滑了，收吧，实在是看不见了。哈哈，今天换了3个钓点，才钓了这么几条可怜的鱼。其实说句实在话呢，我特别喜欢钓这种鱼，它有挑战性。花了3个点才找到这个地方有鱼，而且呢，它那个口它真的就那么轻，鱼有那么滑，跟这种鱼斗啊，真的是其乐无穷。当然了，今天呢还有一点呢让我感觉到很有意思的，就是说这么冷的天，为什么它不在之前那种回水湾呢？不在那种深点，在这么浅的地方它会有鱼啊？为什么呢？为什么他们会躲在这个地方？我想来想去啊，只有一个原因啊，因为这个河道它其实水很肥，更关键呢，像那个湾子里面它的水非常的浑浊，所以说它在那种里面呢，可能就是说它缺氧，不像这种浅水，这种水质好，它有活性，而且它因为水清澈，它也更容易看见饵料，也许是这个原因吧。好吧，今天回去了。